彰化县政府扶持青年创业，补贴一半租金。目前永乐商圈有8间店开始来营业了，希望借由青年的活力，让这个老商圈豆豆找回过去的繁华。彰化市永乐商圈有8位青年进驻创业，其中乌龙茶饮品店店家造型真现代化，另外嘛有纸雕艺术业者。 欢迎介意纸雕艺术的民众来欣赏，买当家己来 DIY。年轻人他把这个纸雕的这个技术发挥得淋漓尽致，爱好我们文创的，那可以来只有为你来为这个青年朋友来鼓励。 王县长讲，目前县府正在推动租金补贴计划，针对永乐商圈创业的青年提供一半租金的补助1年，大个月上济2万块。我刚好遇到像这种就是县政府补助的专案，所以才觉得说彰化这个地方是可以让我们年轻人好好发展的一个地区。希望透过青年的活力，让永乐商圈登起到过去的声音。 我是林依文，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记得收看52动起来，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赶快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